Hello，大家好，我是胖树君。接下来咱们继续，咱们讲这个 UI 的，咱们在启动的时候，UI 的一个消失，然后在没有启动的时候是不能控制，让它不能控制汽车的运动然后还有汽车的这个拆分，咱们先把它关掉，然后在 UI 这里，先设置它点击它的时候，对吧？咱们点击时这里。启动汽车，对吧？不是粘贴下来发射过去，然后到汽车蓝图这里，咱们在底下先新创建一个自定义事件，汽车启动，然后从上面这里面加入汽车启动，这里汽车启动，调用汽车启动的事件，然后在启动的时候，咱们需要先在变量中找到这个UI，对吧？启动的时候，先把这个 UI 从负向中移除。这个从负向中移除是什么意思？就是把 UI 从你的屏幕中移除。咱们可以看一下，那你点击它的时候等会儿先需要这里启动汽车变量，我这里是不是写错了写错了，启动汽车启动汽车，把它拉过来，看到吧？它就没有了。然后咱们如果说想把它调出来，怎么调出来呢？咱们直接来一个键盘空格 P，用 P 键把它再调出来把这个再添加到视口，先保存，这样咱们在启动的时候再点击 P 键就把它调出来了，然后把它关掉然后还需要创建一个汽车关闭的一个事件对吧？汽车关闭一个自定义事件，然后汽车熄火，咱们就叫汽车熄火先留着。然后咱们从启动这里，启动第一步，咱们需要先让它有一个启动音效，对吧？生成音效2D，咱们这个有一个汽车启动，怠速，不对，有一个点火的音效，点火音效我起名叫什么？是点火吗？咱们看一下这个音效名字，我又给忘了。音效，然后这里有一个汽车引擎发动，对，这个汽车引擎发动，咱们让它播放这个音效，然后把它提升为变量。汽车引擎发动音效咱们这样简单一点，点火音效，点火音效，然后把这个播放，然后呢，咱们还需要，现在呢，它是点击之后就给它做了一个点火的音效之后，它就证明它已经启动了。那么咱们需要给它加一个变量，加一个布尔的变量，先加变量，然后布尔，这叫汽车是否启动，然后把它拖出来，咱们给它设置在从这里吧，设置为是，然后把这个变量呢，咱们为了让它在不启动的时候是控制不了这个汽车前进的，所以咱们要直接在这里这是
刹车，在这里前后左右这里来一个分支，然后把这个汽车是否启动拉过来获取到，点给它。这样的话，咱们默认它是不启动的，所以你在一开始的时候是控制不了它，只有你点击了之后，它变成它在这里打上对勾，变成是了之后，你才能控制它，对吧？才能控制它。然后咱们在底下这里熄火之后，咱们把它设置为否，设置为否，然后咱们还要在熄火的时候点击这里点击 P 键，汽车熄火，让它咱们把点击 P 键的时候熄火之后，然后就是先把它调出来，然后熄火之后把它设置为不能操控了，对吧？咱们来看一下，现在咱们点前后左右，哎，是没有效果的，对吧？没有效果，但是你是可以开关门的啊，你是可以开关门的。然后咱们点击之后，哎，就能够控制汽车了，对吧？然后咱们再点击 P 键，哎，你看现在又不管用了，它这是自己的溜车又不管用了。然后，那么在汽车启动之后，咱们有一个音效，咱们这样，咱们在熄火之后，再让它播放熄火音效，这样把这个复制过来，粘个这里，熄火，提升为变量，熄火音效，让它播放一个熄火音效。那么如果咱们点火了之后，就是咱们启动了之后，可以控制了，UI 也移除了，播放点火音效。然后熄火了之后呢，呃，这里点击 P 键之后添加了适口，然后熄火，也可以先熄火再添加适口啊。然后熄火之后让它不能控制，然后生成熄火音效，生成熄火音效，并且播放，看到吧？有一个熄火的音效。然后咱们在熄火的时候还要设置它的刹车，对吧？还要让它停下来。咱们找到刹车那个节点，这样再把它复制一下，粘下来。这样咱们在熄火的时候就让它刹住了就让它刹住了。或者你也可以使用手刹的这个节点可以使用这个节点，这个应该是刹车，这是转向，这是刹车也可以使用这个节点让它这样来一个熄火的时候，让它来一个刹车也可以也可以。然后还有鼠标，点火时候鼠标需要隐藏掉。现在咱们鼠标不是点火之后还是在这里的吗？咱们找到鼠标的这个节点，这里，获取玩家控制器，对，把它复制一个，拖动到下面来，拖动到下面来，然后给它连上，让它点火的时候让它取消鼠标的一个显示，在熄火的时候呢，再让它开启鼠标的一个显示，对吧？开启鼠标的一个显示，或者说你直接把它连在点击 P 键这里也可以，这样也可以咱们再来看一下，这样咱们在点火的时候，看到吧？鼠标就没有了。你还可以这样拖动鼠标，就滑动鼠标来控制它然后比如说咱们现在正在开着呢，然后点击 P 键，看到吧？它就刹住了，刹住了。然后咱们在跑动的时候有一个引擎的音效，对吧？有一个引擎的音效。那么这个呢，咱们可以这样，自定义事件，引擎音效。
然后接下来咱们这个引擎音效这里，引擎音效这里，因为咱们这引擎音效呢有一个特殊性，它需要跟着车来进行移动，所以咱们直接在汽车蓝图的这个组件里加入引擎组件不音频组件，然后改名为引擎车速声音就是然后选择咱们这个引擎车速声音然后咱们双击打开这个引擎车速声音，有一点咱们需要通过输入参数来对这个连续调制器进行控制然后参数名也需要把它们都可以直接都选，然后把它们这样，你这3个参数名都是一样的。然后还有在这里把这个参数模式改为绝对值，然后咱们需要根据咱们前面不是设置了吗？这个我后面可能又调来着然后咱们前面设置了咱们这个淡出车速引擎淡出车速音频值的一个开始和结束。然后这里呢，咱们可以在音高这里面可以给它调一下，比如可以把这个我觉得这个声音还凑合，咱们这样，咱们先不调先不调这个，咱们直接来连接一下，咱们先听一下，看看效果看看效果。然后在引擎音效需要触发的时候，第一步需要分支来判断咱们引擎音效这个汽车是不是已经启动了当只有汽车在启动的时候，咱们才有引擎的音效，对吧？然后如果它已经启动了，把这个拖出来，设置设置参数，设置参数值，不是这个设置参数，嗯，咱们先把这个给它取消掉，建议保存一下，不是这个设置参数，参数。设置浮点参数底下这个设置浮点参数，然后目标音频组件然后把咱们刚才那个名字给它粘进来粘贴进来，然后把咱们这个汽车的这个组件拖入，然后获取到 JET 向前 FOR 向前前进车速，通过车速来控制它的引擎的一个音效的变化，然后绝对值 ABS 绝对正值。然后把它然后还有现在呢，咱们是触发了这个事件之后，先判断它是不是已经如果启动了，把这个值设置给咱们这个设置给咱们这个，然后大于大于当这个值大于110分之判断当这个值大于100的时候，咱们现在这里面咱们不是把它这个声音给它清空了吗？咱们给它设置音频，设置音效，把这个音效改为汽车不对，引擎，对，改成这个，然后不对的时候，就是它小于的时候，把这个设为5，然后对的时候设置完了之后播放播放，把这个给它整理一下。这样，然后因为咱们这个呢需要持续性的出发，但是咱们这个是一个循环的，对吧？如果你持续性触发，它可能就会呃，导致不断的它这个生成，然后声音就都砸在一块儿了。所以咱们让它在开始的时候只触发一次，然后do once DOONCE，拼错了。
DONCE，do once，这个节点呢是只触发首次触发，只进行首次触发。然后这里再来一个，先来一个序列，因为咱们在触发之后，咱们需要让它进行下一次触发，把这个勾选上啊，勾选之后可以重新激活它的首次触发功能啊，然后再设置，就是说咱们当小于100的时候，就是不大于100的时候啊，小于或等于100的时候，就把这个音效，把这个汽车引擎的这个音效给它清空啊，让它不播放这个声音了，就没有声音了。然后咱们需要让它进入到怠速，汽车怠速还有一个音效，对吧？然后进入汽车怠速的音效，然后咱们这里啊添加自定义事件，这里是汽车怠速音效，其实怠速音效直接就是一个生成音效2D，这里怠速啊，发动机怠速，看到吧？这个音效，然后把这个提升为变量，改个名字给它啊，汽车怠速音效。怠速音效啊，改个名字，汽车怠速音效。然后在触发之前呢，咱们要用这个怠速音效这个变量呢来进行一个判断，就是它里面是不是已经有这个怠速音效了，是吧？是不是有这个怠速音效啊？如果不对，这没有的时候，让它生成这个怠速音效，并且啊播放这个音效。如果有呢，就把这个音效停止播放，对吧？如果有就把它停止播放，然后把这个音效的这个变量呢给它清空啊，给它清空。然后咱们在这里回到这里，那播放完了之后呢，咱们需要让它进行怠速音效的判断，怠速音效，汽车怠速音效啊，调取刚才的这个自定义事件，然后这里在停止了之后，也需要让它一个怠速，也需要让它进行怠速音效的判断啊，因为咱们刚点火的时候呢，就需要有一个怠速音效，对吧？点火，把这个再复制啊，放到点火这里，点火之后它有一个怠速音效，然后熄火之后还有一个怠速音效，这个判断啊，因为它这里是一个自动的一个判断嘛。啊，如果它点火的时候现在没播放怠速音效，它就会进行一个播放。然后如果它现在啊，就是你熄火的时候，它现在你刚点火，然后又熄火了，它现在是正在播放了，会把它停止啊，会把它停止。然后它这里的话，因为咱们是一个需要放在时间啊，不用时间替用定时器啊，它也是一个持续触发的，所以咱们这里也要给一个 do once，直接把这个节点复制过来就可以啊，do once。复制过来，让它仅触发一次，仅触发一次之后，它也需要一个重新激活啊，不然你下一次就没法触发了，对吧？所以咱们在成功触发的时候，给它设置可以重新激活啊，它这里设置可以重新激活是不会向后走的啊，就是把这个节点重新刷新一下而已。然后接下来咱们看一下，现在是一个什么样的？然后还有一点，咱们要从点火这里播放怠速音效之后，咱们点火之后就要让它以事件设置定时器，对吧？设置定时器啊，然后你可以直接把这个，这样拖过来，这样连上，然后定时器呢给它设一个0.01，然后把这个对勾勾上，就让它每0.01秒啊进行一个触发，这样一个检测它是否已经开始移动了。如果开始移动了，它就会让它进行播放它的移动的这个转速音效。如果啊没有开始移动，它这里就不会播放啊，不会播放。然后啊，如果连在后面了，那咱们这个呢就不需要了，不需要这个，就啊直接点火之后，它就会连接到这里进行触发了啊，就会触发了。
然后只有你在熄火时候还需要再让它进行一个判断。如果你这里没有删掉的话，你这里触发的时候就会与这个产生冲突啊，就与这个产生冲突，它就会直接就灭掉了这个。这样，咱们点会儿看一下，咱们点会儿看一下。好，现在有一点问题，咱们看看是哪里出现了问题啊。然后经过我的测试呢，咱们现在刚才的问题出现在咱们这个在这里啊，在输出这里，有一个，咱们把它加入了衰减，然后衰减范围设置小了，咱们给它勾选重载衰减，让它恢复到原来的样子就 OK 了，或者你直接把衰减取消掉也可以啊，可以。然后，然后在这里呢，在这里咱们需要给它设置一些数值，不然的话，咱们现在开起来是这样的，看到吧？它切换的速度太快了，切换的速度太快了。这里的数值呢，对应的就是这里的啊，这里这个低档对应的就是0啊，中档就是1，高档就是2。然后可以看到，咱们需要给它设置一些数值来阻止让它不让它切换的这么快啊。然后第一个咱们给它获一个500吧，底下这个也一样啊，500。这个呢给它来一个，看看这个是多少，600到3000，那这个咱们给它一个900吧，900。然后最小是500，最小是500，不要让它产生冲突啊，不要让它产生冲突。比如说你上面这里是500，最大是500，0到500嘛，底下就是500到900啊，500到900啊。然后这个给它换成绝对值啊，绝对值。然后这个是900到1500，900到1500。然后底下这里最小输出最大输出这里可以调节它的音量啊，这样咱们再试一下啊，看到吧？它现在就不一样了啊，不过我调这个数值不是特别好，它是有切换了，但是切换的略微有那么一点生硬啊，咱们再调这个数值，这是。这样吧，这个是500，这个咱们给它500到600，500到600，让它近一点儿。这个给它600到1500，再试试。然后声音有点大，咱们把这个声音给它调小一点儿，调小一点儿，减半吧，直接减半啊。音高不用弄，音高不用弄，音量这里给它减半，然后这个数值再调一下，把它换成600到700，来看一下。我觉得他这个音高呢，还是有独立思考能力设计师啊。现在呢，我已经把咱们这个音效调好了，大家可以参考一下我这个参数。然后这个第一个是700，然后0到700啊，底下也是0到700。第二个是600到1000啊，600到1000。第三个是900到450啊，900到4500，900到4500啊。然后我也对它这个音高和音量进行了一个大小的一个调整，然后为什么我把它们进行了一个重叠，而不是一开始那个就是非重叠？因为我发现一开始非重叠的时候，它切换的太僵硬了啊，太僵硬了。本来这个音频也不是配套的，我随便找的啊。然后咱们可以听一下现在这个声音。
然后你如果说咱们这个车轮儿老是会弹起来，或者说车轮儿老是有一个轱辘离地，这是因为咱们其他车轮儿的摩擦力太大了，咱们可以把摩擦力降低一点，咱们可以进入到车轮儿前轮儿和后轮儿，咱们把这个摩擦力这里从原来是2，现在改成1了，我给改成1了。然后这个后轮儿也是啊，后轮儿也是把它改成1啊，然后为了咱们音效的一个相对完美的展示，我还对咱们这个车的这个最大扭矩来进行了一个调整，从800调成了1200，从800调成1200，这样咱们车呢既不会速度既不会变慢，然后音效衔接的也比较正好，看到吧？虽然咱们降低了摩擦力，但是咱们的速度还是这么快，看到吧？然后接下来咱们现在呢，咱们可以看一下咱们都完成了哪些功能。接下来咱们这节课呢，已经把咱们这个方向盘，就是这个点火这一块给做好了。本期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如果您喜欢我的视频可以点赞、投币、收藏您的3连就是对我最大的鼓励。那么非常感谢您的观看，咱们下期再见。